风来势汹汹，各地都出现这个豪大雨及强风的一个状况。在屏东的东港可以看到这个浪不断从岸边拍打上来。没有营业，豪大雨是不断的从这个屋顶冲刷下来，一旁呢阵阵长浪拍打上岸。豪大雨强风不止在屏东，高雄的三民区中都湿地公园，大雨伴随着强风，民众在顶楼拍下高雄市区雾茫茫一片。另外在旗津虽然没有明显的雨势，不过在露营区的帐篷呢是可以看到强风把帐篷吹得到处乱飞，风不断灌进帐篷，就怕接下来的雨势风势会来得更加猛烈，民众出门在外要多加留意。